大家好，我是星车王小沈，我旁边是一辆世纪新秀，刚刚把车给拖到这里。经车主描述的情况，在调头的时候，突然间这个挂上档以后，呼呼啦啦乱响，车辆已经不走了。我判断应该是内球笼或者是外球笼损坏引起的。现在我们把车给举起来看一下，明显的可以看到这些有一油渍。我们现在转一下轮子，这个球笼啊，现在已经彻底损坏了。拆下来以后就彻底散掉了。这是新的球笼，这个内球笼啊是可以伸缩的啊，这样可以伸缩，而且还可以重新组装，这样就可以把这个里面的轴心取出来了。现在我们把它安装上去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半轴安装在车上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。通过我们的检查和维修以后，现在已经恢复正常。导致这个故障的主要原因是内球笼磨损，严重磨损破坏以后引起的。大家有任何用车问题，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“星车坊小沈”进行提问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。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